是拿菜的区域，这边是座位区，还蛮多位置的。点的肉来了，汤底也来了，昆布跟麻辣锅，这边也有卤肉饭评价不错哦，好吃好吃。让我非常的惊艳的，它的火锅料真的是食材很赞的，好吃哎，CP值很高哦。我们的餐点送到了，是用餐的菜单，中午38，然后晚餐有3个价钱可以选择，菜色蛮多的，火锅料也很棒哦。然后再来点一盘纽西兰的羊火锅，再点甜点、水果。虾子啊，从第一回合就点到现在，都已经吃饱了。